this world in black and white. It's color I crave. Why do I have to choose to draw myself inside these lines? Sometimes I worry, I don't care. But I hope that my heart will lead me there. Run away from everything and say I'm not scared. When I lose at anything, you know the game hits unfair. Why do I have to choose to draw myself?今天我们来到凤山，高雄凤山的卫武营。那我今天骑脚踏车，然后拖的这个 T1 的拖车，从市区坐捷运来到凤山的卫武营。那我今天主要来说是要开美军的军帐篷。那这个是早期2次大战的时候的产品，它是有历史的，所以其实现在拥有军帐篷的人，通常都是比较喜欢老东西的。还有这个 DOD 的小桌，等一下我会开。它今天的话里面也是很满哦。那还有一个我上次改良过的冰桶，你看它现在的温度里面是14度哦，所以证明它保冰的效果还不错。还有一个上次说要开，结果没时间开，德森牌的收音机。现在先开一下。龙甲西道路车事故现场是在凤山区的中山东路，龙山4大门。小声的。事故还有。好，先关起来好了。OK， 接下来。今天我有准备2个蚊帐，一个是小的蚊帐，那一个就是连接地布。它除了是一个双人的蚊帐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地布是一体的，所以等一下我会装在美军的帐篷里面。那这个是单人的，那它是没有地布的。这个是收头的小桌，然
然后 DOD 上一次有介绍到 DOD 的天幕，它可以当地布。那我今天的话就是要把它当成地布来使用。接下来就是刚刚说到的美军军帐篷。美军军帐篷呢，它里面的话是有含2块布，2块布结合成一个帐篷，然后还有它是没有含地布的，所以它就只是一个掩蔽所。那我等一下会把它整个组起来给大家看。它本来的话是有送6节的银柱，那银柱的部分呢，我就把它更换成现代的铁柱，那做成一个 Y 叉，那所以前后都是 Y 叉，你要组起来你就可以看到美军的军帐篷。OK， 那接下来我要准备一块地布，我们等一下来试看看这块地布使用的效果怎么样。当然，我们今天要戴手套，比较不会受伤。觉得今天东西还是蛮多的。讲解一下，我上次有买到的一个防蚊夹，那我今天把防蚊夹带出来，就可以测试一下效果。等一下我会把它带在身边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今天我要准备一个 DJI 的空拍机，那我们要看天气，看有没有时间。我们今天全部都装好之后，看有没有时间来飞一下。这个银柱的话，因为我有改成了2只的 Y 型 Y 叉，所以它里面的位置会很大，因为它变成 Y 叉的状况。好，那组起来了之后呢，它总共会有2个 Y 叉，然后2个前柱，可以看一下。
那这个就是美军军幕搭起来的样子哦，看一下，里面的话是2只 Y 叉组合而成。等一下，我要把前门打开给大家看一下。这边有改装了2个拉链，这个是我请朋友帮我改的。它装了之后很方便，可以直接拉起来。拉起来的话，你这样进去啊，还是你晚上的话，你可以直接拉起来休息。那把前门把它打开。好，美军的军幕搭设完成，那加上了定制的地布，我们等一下看一下里面的效果，还有装上 Y 叉的效果。那刚搭好哈，那我们现在目前还没有把地布整理好，那等一下还会再把地布做一步的整理。它还可以在像这个美军的军幕呢，在这个角的地方哦，其实还可以再拉绳。那拉绳拉上去之后啊，那中间的话水线就可以拉得更完整，它就不会这个凹进去。所以我们应该是要再给它拉一下。没关系，我们今天只是试搭，我们就先这样子给各位看一下。地布它有点太大，所以其实应该再往里面塞一点。这个感觉，那我们看看里面的感觉哦。它现在里面的状况的话，就是侧面2边是 Y 叉，你看一下它 Y 叉的效果。Y 叉，所以它其实内部空间还蛮大的哦。好 ，Y 叉。地布，那地布呢的下面呢，我还特别再垫了一层。我一开始讲的 DOD 的，它可以做天幕，可以做地布。那我觉得这个颜色其实还蛮适合跟军幕搭在一起。而且我上一次在搭的时候，我发觉下雨的时候，它是完全是不进水，所以它的拨水效果很强。所以我相信，它如果晚上搭的话，晚上它这个应该是湿气可以隔绝的很好。OK。
时间上有点来不及，我们赶快好渴啊！接下来就是我们先跳过蚊帐，下一次我们再来开，蚊帐。那我接下来我要开的这个是 DOD 的一个小桌，那它这个小桌我非常喜欢，因为它很适合在野外。那有看到哈，这个的话就是我说的鳄鱼牌的这个防蚊夹，那我们就现在放在这边测试一下，会不会有蚊子来叮我 ？OK， 好 ，DOD。呀，它的内含物呢有2片，这个算烤网，然后2片桌板，一个架子，架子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段的高度。那我们先把它控制在这个高度，来，刚好放桌板上去哦。它其实可以放4个桌板，那这个感觉是3个桌板的感觉。那我们再延伸做4个桌加2个烤网，2个桌板2个烤网，2个桌板2个烤网。不行哎，不行。它如果放加2个的话，它会倒，它会不够长，所以我们就最多的话，我们就只能够放3片。那一般的话，应该是我会喜欢放2片桌板，然后1片烤网。那这个烤网的好处的话，是我们煮东西的话，可以直接在下面煮。OK。在下面煮，好像这样子。这个就是它的小桌。那冰箱拿出来，我们接下来最快乐的时候到了。打开，应该有对焦吧？上一次我们的影片没有对焦。OK， 今天的话，我们有金苹果、鲜奶，然后豆皮寿司 ，OK， 还有咖啡，然后绿茶。今天的天气，好，我们喝绿茶，好，晚一点来泡。那这边的话有热水，来，青苹果先给它喝下去哦。好热啊，好热！啊，干了，热是要带走。然后这个掩蔽锁的好处呢，就是这个2个地方呢，我们可以夹东西。演示一下。好，接下来电风扇给它夹下去，实在太热了。哦，太凉了吧，好舒服哦。对啊，就是应该要这样啊。热死了，热死了。好，今天我们还有一些东西想要开箱，但是
真的很赶，真的很赶。我们今天真的很赶，还是要给它开下去啦。这个，噔噔噔噔噔噔，这个是一个很特别的竹灯，这叫什么呢？我把链接放在右下方啊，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。这个非常好，很适合我今天的帐篷的感觉，军木专用的啦。啊，就像这样，这个感觉，没败哈，这不错。这个用蜡烛点上去，然后要不要试看看？我们来试看看好不好？很棒吧？今天的美军军木呢，其实是我目前来说最喜欢的帐篷。那它由于它有一个古早的老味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搭起来的效果真的不是一般的帐篷可以比的。只是它可能是就是真的比较简单，那比较有老的味道，那不一定每一个人都可以接受像这样子的一个大概112公分的高的帐篷。它进来基本上是坐地上的，如果坐椅子上的话，可能就会撞到咯。好，那它的话，这里的话，其实我加了一个回纹针。那我们其实只要把灯呢吊上去的话，它就是里面就会亮。我们来测试一下，有没有看到吗？就像这样，好。这样的感觉怎样？旁边，这样的感觉怎样呢？如果喜欢军木的朋友啊，其实可以给我一个回馈，我们可以一起分享影片。好，那我觉得基本上这个搭配呢，就是军木加上这个 DOD 的地布，然后再加上特别定制的这一块六角形的地布，它整体感做起来的效果已经是非常棒。那内部的空间呢，我来躺。你看看我躺下去的感觉，哇，非常大，非常的大这个使用了2支的 Y 叉之后呢，它里面的感觉其实非常大，就算是2个人也是很适合哦，2个人睡也是很适合。各位感觉怎样呢？来，感觉很好哎！趁着现在还没有晚上，我们先来
泡个茶，泡个茶。这个茶要赶快泡，赶快喝，因为已经晚上了。我怕等一下，因为毕竟这里是那个凤山卫武营，它不是露营场。好，晚上的话可能会被赶哦，所以我要快一点。里面已经放冰块了，有哈。垃圾桶在这里。哎，冰的东西都拿完了之后，都丢进去就刚好。哎，感觉不错。那我们说到这个，上次我们说要介绍德森牌的话，它这个收音机还有另外一个好处哦，它就是打开，它有一个灯，可以 LED 灯。牛奶加进去茶里面，这要喝完啊。一样啊，放进去就好，回去再丢。干杯！哦。现在的时间已经应该是大概6点了，看一下时间，已经开到晚上了。我等一下晚上之前要把它收起来，不然等一下很危险。现在时间是来6点9分 ，OK。哦，你看这个很防风哎。喝不完的好处是它这边有一个盖子，这个 Stanley 的杯子我觉得还不错，它上面有附一个盖子，然后有个塞口，把它转上去之后塞起来，它就不会漏了，效果还不错。空盖起来，这个不会漏出来，可以带回去慢慢喝。
个豆皮寿司没时间吃了，我们带回去吧。因为我有更重要的任务，就是赶快把它收一收，很晚了。哎，今天这个美军的军幕，你们大家喜欢吗？感觉。来，我们再来走一次，走台步一次。